下段节目中，宫崎葵、陈柏霖将颁发最佳剪辑奖。欢迎颁奖人宫崎葵、陈柏霖。宮崎さん、こんにちは。你好，大林哥。我不是大人哥，我是陈柏霖。宫崎小姐是国际级的影后，而也是这次金马影展的特别嘉宾。而她这次主演的电影也参选为金马影展的闭幕片哦。这个。今回金馬映画祭のクロージング映画も宮崎さんの作品です。じゃあ映画が好きな人ぜひ見てください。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はい、この映画祭に参加できてすごく嬉しいです。あと私は藍色夏恋がすごく好きなので、お会いできて嬉しかったです。真的吗？宫崎小姐说她看过我演的电影《蓝色大门》，可是那是我9年前的电影。你觉得我的演技可以吗？藍色夏恋は僕9年前の作品芝居はどうだった？もうキラキラしてて本当にナチュラルでピュアですごい素敵でした。他说我演得很自然，很纯真，对，然后谢谢你的夸奖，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这是我的荣幸。谢谢。然后这次真的非常谢谢宫崎小姐来参加金馬奖的颁奖典礼，然后谢谢你对华语电影的支持。まだ。OK。今回金馬賞に来てくれて本当嬉しかった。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谢谢。谢谢。好，那我们来看最佳剪辑。入围的有。最佳剪辑入围的有。几十年下来呢，陈晓东寻找被海的人，走这条路，这个很大的自由呢，并不是标记。钟伟昭、叶婉婷、李小龙。邝志良、韦淑芬、陶姐。一個月你要俾500什麼？咁睇下你用邊隻牌子啦，用幾多啦，逐條聽。彭正熙，《窃听风云2》。好，得奖的是。第48届金马奖最佳剪辑得奖的是陈晓东，《寻找被海的人》。陈晓东是台湾资深剪接师，2008年曾以《九降风》入围第45届最佳剪辑，今年并且同时入围年度台湾杰出电影工作者。他的剪接为电影找到文学的节奏。真的被陈玉勋导演料中了，我现在上台脑筋一片空白，果然被他料到。我跟拍这部片子的导演林俊杰导演呢合作已经将近20年了。那他是一个非常龟毛、非常认真的导演，没有想到这2年他竟然跑去拍了一个，也是台湾最龟毛、最认真的一个作家。王文兴老师，我在剪这部片子的时候，我非常好奇，这2个最龟毛、最认真的人，他们能够碰撞出什么样的火花？结果我没有想到，我的答案真的就是2倍的龟毛。这2倍的龟毛让我万万没有想到，我可以让我在今天站在这个地方，给了我一个非常美好的夜晚。
然后我非常谢谢木树媒体他们制作的这个企划案，他们把台湾6位非常杰出的文学大师，能够把他们最美好的身影留了下来。然后我也要谢谢中影公司，他们可以不计代价、不计酬劳，然后非常支持，提供给作者一个非常好的创作空间。我之所以会那么喜欢电影，我妈妈一定不会很奇怪。她在当我在我妈妈的肚子里面的时候，她就带我看了7遍的《梁山伯与祝英台》，所以我是那么的喜欢电影，所以她一点都不意外。然后我要在这边最后我要特别谢谢我的太太，然后她本来要我不要感谢她的，可是我要把这个奖，我既然不能谢谢她，那我就要把这个奖献给她，谢谢她这6年来帮我带这个小孩，然后让我没有后顾之忧。其实我有时候我会想到说，这6年来，我有时候加班太久了，然后我很担心他就带着小孩就离家出走了，所以我把这个奖献给他，谢谢他，真的就是这么的棒。然后我会回想起这20几年来，然后当我刚进入这一行的时候，我就像一只萤火虫，然后跑进了这边，闯进了这个新兴的族群。我看着台下这诸位的前辈跟朋友们，我觉得我是幸运的。然后，我见证过台湾新电影的美好，也经历过我们台湾电影最谷底的时候。然后这20年来是今年台湾电影最棒的1年。然后非常荣幸能够有这个机会参与这个盛会，然后我希望有更多的台湾年轻人能够加入电影这个行列，然后台湾电影加油，谢谢。好，那我们现在来颁发最佳音效。入围だよ。最佳音效入围的有杜笃之、汤香竹、吴书瑶、赛德克·巴莱。没打中。温波、王刚，让子弹飞。曾景祥，《窃听风云2》。Nopawat Licky Wang， 戴劫王百温，武侠。得奖的是第48届金马奖最佳音效，得奖的是杜笃之、汤香竹、吴书瑶、赛德克·巴莱。从风声流水到枪林弹雨，赛德克·巴莱层次分明的音效设计，也呈现这段历史的凄美与残忍。杜哥今天没有来哈，然后我要感谢我的那个同步录音的团队，许正一、陈冠廷、陈玉洁、施君耀、周安庆，然后吴建伟，这是很大的团队。然后最主要我想说的是，刚刚那个小东已经谢谢他太太，我想我应该也要哈。我每次在拍《赛德克·巴莱》下山的时候，也很怕我老婆带的2个小孩不见了，所以我谢谢我的太太蔡芳如，还有我的2个小孩汤永乐跟汤永旭守在家里，谢谢。我觉得
非常荣幸可以跟我的老师、跟我的师兄一起得这个奖，然后谢谢评审，然后也非常谢谢导演给我们深色盒子这个机会。然后那汤哥既然是代表同步录音组，那我就代表后制录音，我们深色盒子后制的郭哥，还有小一、小草，还有其他。对，现在突然忘记了其他小朋友们，谢谢，非常感谢，谢谢。谢谢颁奖人，也恭喜得奖者。